在《甄嬛传》中饰演锦汐姑姑的孙茜和天天一同参演电影《六次别离》，目前电影已经杀青。7月3日，孙茜在微博曝光了一组自己和天天的搞怪九连拍，并这样写道：几天不见，开始想念这个可爱顽皮的小家伙，杀青了，下次见面不知道会不会长得比我都高了，先比个个，留着可爱的宝贝，愿你快快乐乐的长大，愿我有一天也能有一个暖心的宝贝，每天顽皮的欺负着我。照片中的锦汐姑姑孙茜搂着天天各种搞怪吐舌头自拍，呆萌的表情真的是可爱极了，连网友都大赞这是男神和女神拍合照。土豆娱乐，不知道孙茜啥时候添萌娃嘞？整理报道。